私はエリカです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俺はシュウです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为什么我们先用日文？收到来自日本的 WOWBOX。 他 from Japan 耶、欸、什么是 WOWBOX？ 打开然后大家就觉得 WOW。 真假的？我们要看一下我们会 WOW 吗？3、2、1。 WOW 有一个泡泡耶、欸，它就是防撞的东西，你是白痴哦。所以它是一个临时惊喜包的一个概念，它是有三个主题让你选：新奇、好玩的、可爱、美丽。第三个就是我们这个限量新品 Minion 哎、欸，超可爱的。可是它也算卡哇伊。卡哇伊 and Beauty 它其实比较是像是女性在订购的、嗯，我就会比较喜欢，因为它就会比较健康地址、低脂包装、粉红梦幻。女生打开就很高兴，叫啊吃零食不怕胖哎、欸。好像那个小精灵。其实我们之前已经拍过了零食惊喜包，那为什么我们还在介绍？这个 WOWBOX， 这个是限定日本的零食，而且它是从日本直接飞过来的。这个国家它零食的种类其实就非常非常多，光 POKI 有好几种口味。呀、yeah. ，刚瞄到里面又有 POKI， 那我们现在检查什么是？这个是要冰过才吃。下一个浓厚什么什么味，什么玉米，它长得其实挺可爱的，开来吃吃看好了，因为我们什么都看不懂。好熟悉的味道，我等一下有点讲不太出来。那你知道到底是什么？第一包是卡关的，我的味觉出了问题，玉米的味道很明显的。我知道怎么形容五香乖乖 mix 那个玉米浓汤卷，知道那个吗？白熊的味觉卡是什么意思？它都是全日文的，救命！它里面包了很多料哎、欸。这好吃，这个水果味超明显的、嗯、对啦，是有白味、啊、白味的部分有一种牛奶的香气，如果你从日本忘记买滑出类的时候就可以订，里面有几个就一个人送，我觉得这个很适合送。豆子来，いただきます。いただきます。超浓的椰子味哦，这个我喜欢，我也会喜欢，这个好好吃，椰子巧克力好搭，我从来没有吃过，但它好搭。现在回来又好吃吗？清爽，很适合夏天吃，好棒哦。推出来，嗯，不然什么味道的啊？薯哥哥啊，妈马铃薯，我觉得目前都好吃，可是都很神秘，就是因为我看不懂日文。我觉得看不懂日文才好啊，就纯粹用我们的味觉去猜测到底是什么味道。好难哦，人生。乐事长条包装，鸡汁的味道跑出来。有哎、欸，可它口感很好。这个外表它有那种熟悉的浪漫，长得像那个叫什么？米果。嗯吗？嗯吗？它好臭啊！这不是臭味，是鼻的味道。咖喱啦，啊、很重的咖喱味，咖喱的臭味，咖喱的香味。咖喱味非常的浓郁，我没有吃过咖喱味的米果，我超吓的。我无醉，我无醉，无醉，请你不免同情我。真的很老派。Erica 可以唱歌吗？因为我好像看到一个留言是说，以后大耳唱歌就好了。来，我们看这个。你们觉得那样公平吗？一点都不公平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唱的是新歌，我唱的老歌哎。在那河畔左岸的咖啡，我说一杯品尝你的美。而且这样也不公平，我清唱哎。故意要跟我撞歌。花店玫瑰，名字写错谁？现在我们要介绍什么？啊，张小敏的糖。好像有加链带，所以我们可以放心的拆开它。它后面有一个这个拉开，我觉得这个设计很棒，不会破坏到。对。它不会破坏到小小敏的脸。吃完之后可以拿来放东西。你要放内裤吗？它撕完会变成这个样子哎，不会说一撕完它的眼睛就很丑。嗯啊，超香蕉的，超级香蕉的。它长得很像那个小熊软糖。为什么我觉得我吃到哈密瓜的味道 ？Melon， 你好厉害啊！那我分黄色跟绿色，两个都好吃，可是我偏爱香蕉的。这个包装啊，女生包包里拿出来，然后大家上午都会尖叫，在你嘴巴很臭的时候，会更臭吧？香吗？我不敢，好啊，可以涂一下我。是哎，炸了！你知道日本的商品好处就是它的包装，这就是 party 的时候你这样子一捅，多完美！这怎么拆啊？怎样？我没有吃到凯撒沙拉的味道，我觉得它就是金牛角味啊，闻起来有芝士牛抹茶。出水，它真的写出水啊！这是抹茶，也不是那种粉感，它是很像这个味道，它不是绿茶的味道，有点深度人才喝得出来。我真的没有办法，你太肤浅了。目前都是清爽，清爽风，因为像夏天。这 POKI 长得超美丽的，怎么办？它两包长一样还不一样？它有32种包装，超级无敌可爱。它长得就是跟包装上面一样，一根 POKI， 然后上面白白的粘了很多颜色的颗粒。嗯，那颗粒是有口感的，是糖，彩色是糖，哦，是一样的，包装不一样而已。不觉得这味道很熟吗？柠檬蛋糕、啊，对，就是它外面会包一个。这个味道，但好像恐龙蛋，
凤梨吗？很软的辣椒哈。很软的。它很凤梨。有点酸、哦。它那个酸很像你知道那个扁平的那个那叫什么？酸酸糖。对。哦。它是不是有越吃越酸的趋势？有。你的脸好酸呀！我猜它是孔雀卷心酥的柠檬味道。哦。美丽的打开。哦，我比较喜欢它的皮。皮薄馅多的孔雀夹心酥。嗯。好吃好吃。撸夹撸蒜。你觉得整体而言最爱的是？应该是这个、我们同时它太好吃了，我觉得，而且它又有特色。如果要我去商店，然后想买的话，应该是这个。这真的是超级无敌适合当刮出类，跟自己在家里面刻零食的时候。没错，就是它了。它刚进来台湾，所以加入他们会员都会有一个优惠券。记得帮我们按赞跟订阅哦。记得帮我们分享哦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